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。咳嗽了还在乱吃，有些食物吃了不仅不缓解，可能还会让咳嗽加码升级，甚至让你陷入咳的无限循环。更夸张的是，这些食物有的竟是你每天都在吃的。今天就为你盘点一下咳嗽期间最不该碰的10种食物。排列顺序是从你最好别吃到千万别吃的顺序，尤其是第1名，简直就是咳嗽期间的死敌。我们慢慢揭晓，看完你就知道自己有没有踩坑。第10名，冷饮。在炎热的夏天来一杯冰爽的冷饮，那感觉简直妙不可言。冰淇淋、冰镇饮料等各种冷饮都是很多人的心头好。想象一下，细腻的冰淇淋在舌尖上慢慢融化，或是一大口冰镇可乐顺着喉咙流下，瞬间驱散暑气。然而当你正在咳嗽时，这些冷饮可就成了甜蜜的陷阱。冷饮会刺激咽喉和气管，使气管收缩，导致咳嗽加重，就好像原本平静的气管被这突如其来的寒冷刺激得瑟瑟发抖，于是咳嗽声就像机关枪一样响个不停。原本可能只是轻微的咳嗽，喝了冷饮后可能会咳得面红耳赤，甚至感觉喉咙都要咳破了。所以咳嗽的时候还是先忍一忍对冷饮的渴望吧，别让这一时的凉爽变成长久的痛苦。第9名，辛辣食物。辣椒、花椒、胡椒等辛辣食物可是无辣不欢者的最爱，它们能给味蕾带来强烈的刺激，让人大快朵颐。无论是麻辣火锅里翻滚的辣椒，还是川菜中浓郁的麻辣味道，都让人欲罢不能。可是对于咳嗽患者来说，辛辣食物就像是一把双刃剑，辛辣成分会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使黏膜充血、水肿，从而加重咳嗽。吃了辛辣食物后，你会感觉喉咙像被火烧一样，咳嗽也会变得更加剧烈，仿佛喉咙里有一只无形的手在不停地挠。而且辛辣食物还会让痰液变得更加粘稠，不易咳出，进一步加重呼吸道的堵塞，让你咳得更加难受。所以在咳嗽期间，还是和这些火辣的小伙伴暂时告别吧。第8名，柑橘类水果。柑橘类水果像橙子、橘子、柚子等，它们以酸甜多汁的口感深受大众喜爱。剥开那鲜艳的果皮，果香四溢，饱满的果肉入口即化，丰富的维生素 C 仿佛给身体注入了一股活力。但对于咳嗽患者，这些可爱的水果可不能随意享用。柑橘类水果虽然富含维生素 C， 但它们的酸性成分可能会刺激咽喉，导致咳嗽加重。尤其是在咳嗽伴有咽喉疼痛时，吃柑橘类水果就像是在伤口上撒盐，让疼痛和咳嗽都变得更加难以忍受。就好像柑橘类水果中的酸性小精灵在喉咙里捣乱，让原本就不舒服的喉咙雪上加霜。所以咳嗽时还是选择一些温和的水果为好。第7名，油炸食品。油炸食品那金黄酥脆的外表散发着诱人的香气，一看到就让人垂涎3尺。炸鸡、薯条、油条，这些可都是经典的油炸美味。想象一下，咬一口刚炸好的鸡腿，外皮酥脆，里面的鸡肉鲜嫩多汁，那口感简直绝了。薯条也是，蘸上番茄酱，咸香的味道在口中散开。油条搭配豆浆是很多人早餐的最爱，但是对于咳嗽患者，这些油炸食品就像是甜蜜的陷阱。油炸食品含有大量油脂，容易滋生痰液，并且会加重脾胃负担，影响消化功能。当脾胃功能受到影响时，身体的抵抗力也会下降，从而使咳嗽更难痊愈。就好像在身体里制造了一个痰液工厂，让咳嗽声在油脂的助力下持续不断。所以咳嗽期间还是远离这些油腻的食物吧。第6名，海鲜。海鲜那鲜美的味道、丰富的营养，让很多人趋之若鹜。无论是鲜嫩的虾肉、肥美的鱼肉，还是鲜美的贝类，都让人回味无穷。然而在咳嗽时，海鲜可能会成为麻烦制造者。海鲜属于发物，容易引起过敏反应。对于一些咳嗽伴有过敏体质的人来说，吃海鲜可能会加重咳嗽症状，甚至引发哮喘等更严重的呼吸道问题，就像在身体里埋下了一颗过敏炸弹，一旦引爆，咳嗽就会变得难以控制。而且海鲜的寒性也可能会加重身体的寒湿，不利于咳嗽的恢复。所以在咳嗽未愈之前，还是谨慎对待海鲜为妙。第5名，甜食。蛋糕、巧克力、糖果等甜食是很多人生活中的甜蜜伴侣，它们能给人带来愉悦的心情，
满足味蕾的需求。可是对于咳嗽患者，甜食可就不那么友好了。甜食容易生痰，会使呼吸道的痰液增多，加重咳嗽。吃了甜食后，你会感觉喉咙里黏糊糊的，痰液不断往上涌，咳嗽也变得更加频繁，就好像甜食在呼吸道里施展魔法，召唤出了一群痰液小怪兽，让你咳得心烦意乱。而且过多的甜食还会影响食欲，导致身体摄入的营养不均衡，进一步削弱身体的抵抗力，让咳嗽难以好转。所以咳嗽的时候还是要少吃这些甜蜜的诱惑。第4名，坚果。坚果如花生、腰果、杏仁等富含蛋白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等营养成分，是很多人喜爱的健康零食。它们口感香脆，吃起来别有一番风味。但是在咳嗽期间，坚果却可能成为咳嗽帮凶。坚果一般质地较硬，在咳嗽时食用，容易误吸入气管，引发呛咳，甚至导致气管异物，这可是非常危险的情况。就像在咳嗽这个特殊时期，坚果变成了一颗定时炸弹，一不小心就可能在气管里爆炸，引发严重的后果。而且坚果中的油脂含量也较高，可能会加重痰液的产生，不利于咳嗽的缓解。所以咳嗽时还是把坚果先放在一边吧。第3名，乳制品。牛奶、酸奶、奶酪等乳制品一直以来都是营养丰富的代表，它们富含钙、蛋白质等多种营养物质，是许多人补充营养的首选。对于孩子们来说，一杯香浓的牛奶是成长的助力；对于成年人，奶制品也是健康饮食的重要组成部分。然而，对于咳嗽患者，尤其是咳嗽伴有痰液较多的人来说，乳制品可能会加重症状。乳制品中的某些成分可能会使痰液变得更加粘稠，不易咳出，就像给痰液加了一层胶水，让它紧紧地粘在呼吸道里，导致咳嗽更加费力，也不利于呼吸道的清理和恢复。所以在咳嗽比较严重的时候，还是要适当控制乳制品的摄入。第2名，酒。无论是白酒、啤酒还是葡萄酒，在社交场合和日常生活中都有着广泛的应用。适量饮酒可能会让人放松心情，享受微醺的感觉，但是在咳嗽期间，酒绝对是禁忌之物。酒精会刺激呼吸道黏膜，使黏膜充血、水肿，加重咳嗽症状，而且酒精还会影响药物的疗效。如果在咳嗽期间服用药物，饮酒可能会降低药物的治疗效果，甚至引发不良反应，就像在身体里引发了一场酒精风暴，让原本就脆弱的呼吸道在酒精的侵袭下变得更加不堪一击。所以咳嗽时一定要滴酒不沾，不要拿自己的健康开玩笑。第1名，香烟。终于到了咳嗽时最不能吃的食物——香烟。虽然香烟不是真正意义上的食物，但它对咳嗽的影响却是极其严重的。吸烟是导致咳嗽的重要原因之一。香烟中的尼古丁、焦油等有害物质会严重损害呼吸道黏膜，使呼吸道的防御功能下降，导致咳嗽反复发生且难以治愈。对于咳嗽患者来说，吸烟就像是在伤口上撒盐，会让咳嗽越来越严重，甚至引发慢性支气管炎、肺气肿、肺癌等严重疾病，危及生命。就像一个健康杀手，悄悄地潜伏在身边，不断地侵蚀着身体的健康。所以无论是咳嗽期间还是平时，为了自己和他人的健康，都应该远离香烟。看完这个榜单，是不是有种卧槽我全中的感觉？不要紧，咳嗽期间记住避开这些坑就好了。最后再强调一遍，特别是冷饮和海鲜，咳嗽的时候绝对是大忌，千万别掉以轻心哦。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，永远不死，死了也能原地复活，爱你哟。